佛教导我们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尽其意，是诸佛教啊。这四句话可以说是佛教的总纲领、总原则、总的方向、目标、宗旨。别人要问我们佛教是什么，你就用这四句话去对待它，一点都不错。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尽其意，是诸佛教。不是释迦牟尼佛一个人，诸佛，一切诸佛都是这样教的。前面两句非常明显，断恶修善，这是对初级，我们今天讲普世的教育，对一切人的教育，断恶修善。自尽其意呢，那是转迷为悟，转凡为圣，那是大幅度的向上提升了，提升到跟佛同样的境界。佛是什么？佛是觉悟，觉而不迷，这是佛。对于世出世间一切法，佛用六个字统统包括了。一切法的体是性，从自性能生万法，万法是现象啊，用一个相来做代表，性相。相里面有理、有事、有因、有果，六个字就包括了。性相、理、事、因、果，对这个觉而不迷，这就是佛。佛是究竟圆满，觉而不迷，究竟圆满。觉而不迷还没有圆满，这称菩萨。佛陀菩萨不是神明，不是神仙，这个不能不知道。诸佛菩萨是人，你都搞清楚搞明白，你就知道佛教是佛陀的教育，不是宗教。我接触佛教，方东梅老师告诉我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，佛经哲学是世界哲学的最高峰，释迦牟尼佛是世界上伟大的哲学家。我从这里入门的，哲学是求智慧的。本经佛讲得很清楚，真实智慧，真实智慧从哪里来的？真实本寂，本寂就是自性。讲三个真实：真实之寂、真实智慧、真实利益了。真实利益就是真实的受用，人生最高的享受。所以西方世界不是妄业所感，跟我们这里完全不一样。我们这个地方善业还算不错，能够有个小康之事，恶业就麻烦了。人不可以造恶业，人一定要守住四维八德的标准。四维八德合起来十二个字：孝悌忠信、礼义廉耻、仁爱和平。人人都能够遵守，这个世界很美好。古时候家庭教，从小就教，社会教，国家教，所以中华大地这块宝土接受圣贤的教育，在历史长河之中长治久安。怎么得来的？就这十二个字。今天我们把这十二个字再提起来，这社会有救啊，世界有救啊。这十二个字你去问人，哪个人不要？个个都想要，没有人反对，就是没人教。弟子规是这十二个字的启蒙，接触到的学习的没有不欢喜的。我们从这个地方观察，顺人心者常
畅啊，这是人性啊，随顺人性决定是昌隆，违背人性是灭亡啊。权在我们自己手中啊，没有一个人不想好。现在问题，没有人教，现在谁在教？电视在教，网络在教，教什么？你去看一看，教暴力、色情、杀盗淫妄，与这十二个字完全相违背了，把人教坏了，不能不负因果责任。真正细心去想想因果，太可怕了。就近不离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这两句呢，是佛教初学的，教一切众生的。这两句，它跟自信本善是相通的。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的根本是真如本性。所以这八个字重要了。诸恶就是受恶，身杀盗淫，口妄语两舌其余恶口，意贪嗔痴，决定不能做。众善奉行，受恶的反面就叫十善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淫欲，加上个不就是众善了。善跟恶是一个正面一个反面。诸佛如来教化众生最高的指导原则，就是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尽其意，就这三句话了。后面说是诸佛教，诸是一切佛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教化众生的三个纲领，我们用这个纲领做标准来反省来检点，我表演的是善还是恶，是净还是染。如果是不善，要知道我要改过，如果知道是善，这个善要延续要增长。善恶是对众生啊，染净是对自己啊。染污国报是六道三途啊，清净是四圣是一真法界。心要清净，身要清净，身心清净，要离开五欲六尘的染污。善恶的标准，利他是善，利自己决定是恶，这个不能不知道。修行正果要是为利自己，我的地位高了，我突出了，别人不如我了，还是要堕落。为什么？这一念傲慢把你所修的功德都等于零了。记住孔老夫子那句话是真理，他说如有周公之才之美，失教且吝，其余则不足观矣。夫子的话说得很含蓄，道理很深。所以我把贪嗔痴的核心提出来了。贪的核心是什么？是情执。情执放下了，贪很容易断掉。嗔的核心就是傲慢，愚痴的核心就是怀疑。所以要晓得情执是贪中之土，最土的；傲慢是尘中之土；怀疑是愚痴里头的毒素，毒中之毒。这三样东西，你要是不认识，你要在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之处，你要是沾染了，你麻烦可大了。它能够坏一切善法，它不会成就善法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反过来呢，它能成就你一切恶法，帮助你进阿鼻地狱。它终极的目标
是把你送在无间地，你还很喜欢他，你还舍不得离开他，愚痴到了极处啊！三恶道我们不想去，三善道也不想住啊，我们要离开六道啊，去做佛做菩萨去啊，这个是一条正路啊。佛菩萨真实智慧，真实利益，这个利益是利益广大众生的，干这种事情啊，在这个世间随缘而不攀缘，你说你多自在，你多幸福。有缘遇到好事要做，没有缘不去求，不要去攀缘，随缘就好。恶的事情连念头都没有，当然你根本不会去做，所以这难得福啊。更修本宗第一之上，我们净土宗以净土宗的标准来说，第一之上是什么？第一之上，实切实是真实，实实在在的，就是大师至法王子之念佛法门，度摄六根，精念相继，这是究竟圆满的大圣。我们净土宗殊胜到极处了，再没有能超过的了，就这一句佛号，大师至的念佛法门。海贤老和尚一生专修这个法门，真正是抓到善中至善，世出世间第一等的善法，一生佛号，六根俱舍，把我们的眼耳鼻舌身还加上念头，六根全部包括了。所以这一句阿弥陀佛，六根自断，自自然然就端正了。有灵峰大师，灵峰是欧耶大师，他住在西天目，灵峰后人对他老人家尊敬，不称名不称字，称他修行的道场灵峰大师。佛号投于乱心，乱心不得不服，这一句话欧耶大师说，我们心里念佛，心里头升起这个佛号，口里头念出来，耳朵听进去，这是念佛的方法，巧妙极了。你用这个方法念佛，这个乱心不得不服，心说心归佛了，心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心。好啊，心即是佛，六根自然悉皆是佛，一切法不离心念的。所以心里面是阿弥陀佛，眼耳鼻舌身自自然然都是阿弥陀佛。我们今天用量子力学家说，我们身体每一个细胞，佛法的术语，每一个粒子都是佛了，没有一样不是佛。耳目口鼻皆当自断，自断者一生佛号，六根自然断正，自然身心接近，与善相应。那么这个善，善是什么？是心是佛也。善讲到基础，没有不善的了，佛了。善者是心是佛，什么叫善？没有比这个更善，是心是佛。人人都有心，人人都是佛。你用这个眼光来看世界，你就见到佛了，你就入佛境界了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这个佛怎么胡说妄为？他迷了。对迷的人来说，他迷了；对觉的人来说，他觉了。所以想法看法不一样，明白人看海贤老和尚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；凡夫看老和尚，凡夫种田的
出家人，与老和尚丝毫障碍都没有。老和尚一句佛号念了92年，自在往生，是我们最好的榜样。希望我们真正学道，像阿弥陀佛，时时刻刻念念都关心设法界，特别是六道里面的众生，他们有苦难，苦难怎么来的我们很清楚很明白，不善的心行所感召的。那我们今天以善心善念善愿善行来祈求化解，学佛的同学每个人都能存这样的心，我们居住这一块大地自然就少灾少难了，我们的社会和谐，人民生活在这一块宝土上吉祥幸福。新年祝贺词，这么多年之中我没有改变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没做到，做得不圆满，化解灾难，消除业障，誓愿解结，都需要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真正做到诸恶莫作，岁岁平安了。更进一步，我们还认真努力，众善奉行，你自然就年年如意啊。如是因，如是果，真实不虚啊。我以这两句话恭贺大家新年吉祥如意。